Excuse me, sir. I just want to take a coat down. Oh. 这就是他一个残疾人下车，残疾人做灰狗啊，就像皇帝来了一样啊，就是这皇帝从慢慢的缓慢的降下来啊，感觉这边设计的特别人性化，特别好。